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火线歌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看当时的月亮，曾经代表谁的心，结果都一样。看当时的月亮，一夜之间化作今天的阳光。要说周深从来都没有闲下来的时候，真是个实力歌手，真的非常精心敬业。9月29日，周深生日持续直播3个多小时，在线人数达到2000多万，为大家持续唱了46首经典老歌，每首都宛如晚会现场一般动听。我们总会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里路也望向归途。乘着风，像云吹拂，有夜空漂浮，抓一颗流星做礼物，愿你幸福。愿归巢前夕之路，参与着无数。待到烟火交夜，白石准备庆祝，心有所住。这生日刚刚过完，队伍忙着出新歌了。这首新歌《只为真相》是周深为网剧《真相》献唱的片尾主题曲。周深对歌曲的多层次演绎，诠释出了黑暗和光明对立的存在感。暗流涌动的低音贝斯，道出了一种危机四伏的紧迫感。周深超强的爆发力高音，猝不及防，又是那么有力量，正如划破黑暗的闪电，戳人心窝。他完成度极高地演绎了歌曲，展现出剧所表达的内核。相信大家听了周深的这首新歌之后，也去观看这部网剧《真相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周深在这首歌的录制过程中，为了完美的呈现效果，周深重视每一个细节，反复沟通讨论，在音乐上真正做到了追求极致。这也是我们能所听到每一首精品歌曲的原因。小伙伴们觉得周深的这首新歌好听吗？欢迎到评论区留言交流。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、转发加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